歌，哎，啊，这是传统的节目，叫地理图。对，20年前我们一起合作过。哦，时光荏苒，这一晃我问了问，他都奔50的人了，这么快，但是不像，多精神啊！嫌年轻，老以为80多是。80多，让他下去休息一会儿啊。这位老师大家都熟悉，北京德云社的吕谦，哎，是我。我们哥俩合作也有个7-8年左右了，嗯，差不多。我要感谢谦儿哥，不敢啊。这么多年来，说实在的啊，郭德纲能有这么一丁点的成绩，完全得益于我自己。你下回要不打算介绍我，就别往我这儿等我一下。我没说完呢，单丝不成线，孤木不成林啊，浑身是铁打几根钉子，这话没有人家的帮助能有今天吗？解天乐是一方宝地，我好好的感谢一下我的夫人。这里到底有我没有？有你啊，说不完啊，没有你我早就红了。我来的是吗？开玩笑，哪能没有您呐？我你怎么说？台上是好伙伴，台下是好弟兄，确实有亲哥俩一样有交情。这就是我亲生的朋友啊！亲生的朋友，能有这么一机会来到武汉，我是特别的高兴。是徐永刚，我们是发小，是兄弟，从小一起长大。对，当初一起说相声那会儿。16、17，我那么幸运，他比我大人路线，是一晃20年过去了，在武汉是每天都热闹。实话实说，有难度，不容易。想当初武汉是听相声的窝子，对，王树田先生大家，一代相声名家，那是大师，对，那跟侯大师是并驾齐驱的，都有能耐，是在咱们武汉这儿。对，武汉的京剧高柏村啊，郭玉春呐，这几个大家都在这儿，是角儿。当初的京剧和相声在北京是划等号的，都火，说相声唱戏的出了北京，去上海，去武汉，哦，这几个地方光名亮姓，那说明您算成功了，成角儿，否则话您不入流啊，哦，排不上号。所以到今天，徐永刚在这儿又搞一摊儿，嗯，这是一个开荒的行为。是希望大家多多的支持，有人说我听不懂，别着急，慢慢来，有一个过程，我歇两天可以啊，歇可以，哎，歇两天又来了，又听两天，我过两天有事来不了，来不了没事，很正常，忙您的，来不了的时候打夫人把票钱送来，来不了还要票，人也不来，钱也不来，这就不合适了，哎，咋的？什么人性呢？交朋友吗？就您交朋友，这是他们的分店啊。我知道还有总店，对，还有一老店，四门口啊，四门口。我什么病了？您这是四门口，四门口啊，四门口啊，总部在那儿。对，每天我得上那儿看，咱去拜访啊。哪天我再带着咱们四门口那儿的来几场，大伙一块热闹。不是捧郭德纲，不是捧徐永刚，对，捧的是中国的相声一点儿，是不是啊？当然了，在后台我跟刚夫人我们这嫂子聊天儿，嫂子也很感慨，是吗？支持他，但是太难了，步履维艰，一切都是从头干，很理解。我说嫂子，你多费心了，怎么办呢？想干事业必须有这么一个过程，那就不能。谦儿哥有异曲同工之妙，跟我有什么一样的？吕谦老师有今天，你也要感谢你们夫人。啊，那倒是，嫂夫人对他的帮助非常的大，支持我。好多人都特别了解啊，吕谦的夫人，哎呀，那是名门闺秀，大家出来长得也漂亮。我个人认为能比作四大美人，您说一说，西施，嚯，苏三。杜十娘，赛金花，等您先等一会儿。您说这四位里边有仨是妓女的，西施啊，哦，就是
是和女一起勾引寡妇，闲着没事了，两个小孩嗯，拉着家里那只小白狗，哦，我们还养一小狗，出去遛狗去，嘿，多可爱，对，狗，拿这儿来一人瞧，呵，狗，男女。上学的时候，两个人在一张桌子后面，那叫同桌的你。这边坐着一个小小子，这边坐着一个小姑娘，哎，金童玉女，小瓷娃娃似的，那么漂亮，跑圈爬起来了。我要考试，这儿接过来写名字，于谦，我的名字。于谦家里。旁边姑娘接过来写什么？于谦家里的。我这么小，我们俩就勾搭上。青梅竹马，啊，竹马呀。青梅竹马，青梅竹马，两小胡猜，胡猜，你胡猜，两小胡猜，多可爱！写完了卷子交上去，老师判断的分发回来，一瞧，于谦，零分，零分，于谦家里的，零分，小姑娘哭了，不好意思了，你也零分，我也零分，咱俩分一样啊！他们要说咱们作弊怎么办呢？一分没有，我们俩谁抄谁呀？一路并肩走来啊，越长越大，那是两人太好了啊！尤其这姑娘，疼你，对我好，给她买衣服，准备一切应用的东西，连洗脸的东西、擦脸的东西全准备齐了，就这么周到。没事的时候弄点毛线，弄两个毛衣针啊，给她织。还织毛裤，不管是毛衣呀，还是毛裤啊，给他织啊，是买不起吗？那不是，哎，让您走到哪儿都带着我的温暖，带着我的心走吗？没事坐着织啊，咱们看见的羡慕那是，这是什么呀？给于谦织一个毛线的内裤。穿着很简单的一个睡衣，什么叫很简单的睡衣？就是这儿有一个扣，这一个扣解开了就都解开了。你对这衣服还真了解，这么想这个，反正想这个，想这个，低着头坐着不说话。于谦看看家里没有旁人呢，就他一个坐在对面，什么事儿，妹妹？问的，那是跟我说。这儿一抬头，他听懂了，赶快乐了。小姨子眼泪下来了。你想啊，本来就漂亮，空姐对，这一哭更好看，那叫梨花带雨。哎呀，说话，我这心里可难受了。说呀，我这个心里可难受了。就把女生翻译成男生了。按普通话说吧。对呀，我这心里非常的难受。哎，我想跟你讲点事情。说呀，其实我特别喜欢你。什么？我比我姐姐都喜欢你。哦，但是明天你要登。
结婚了，我再不说我们俩就没有机会了。所以我和你说点心里话，说我现在到卧室去等你。说着话一边走一边解这扣了。我这小姨子唱武生的，还带着生的就进去。于老师傻了，没见过这个，心里边玩了命思考，想想发短信啊！你好，我是于谦。
间。对，我现在什么酒店什么房间，我很想你，请马上来。一按就发出去，群发。我还犯这错误呢？我出现什么状况？那哪有准啊？谁会给我回来？一点准都没有。哎，回短信了，真快。谁呀？一个女导演。我认识不少导演。我在制片人这儿不方便，改天行吗？谁问他呢？又回来了，这是对门邻居那大嫂。她说：“老公在家，明天吧。”哎呀，误会了，又回来了。这是谁呀？家里的保姆。啊，你才想起我来？什么乱七八糟？又回来了。哦，这是你表嫂。她说什么？马上到。你媳妇儿，他说花那个冤钱干嘛？回家来。媳妇儿真开心，又回来了。这个是说相声的李菁，他说太死了你了。玩得好，谢谢谢谢。说相声说的都是编的。哎，刚才这是真的，到我这儿就真的了。谁说没人像别人看？那还是做的，我都挺高兴的，就是哈哈一乐，心情愉快，什么都轻松。有时间常来，哎，武汉天乐社，对啊，徐永刚领衔主演，是旁听相声，这是一个娱乐的形式，让您乐，让您开心，让您高兴。当然了。在您开心之后，如果您愿意啊，自觉自愿的悟出点什么道理来，啊，演员会更高兴，是吧？但是那些是您自愿的，我并非是演员强加给您的，是不是？天乐说很年轻啊，让孩子别闹，别管他。哎，你们干嘛在这儿呢？我是这孩子赵世强，什么赵？这给人欺负，别五孩子觉得他闹没事了，累了就没事了。你让大人干嘛呢？多可爱！你看小子慢慢治训，这就是是观众，这就可以了啊。挺好啊，叫什么名字孩子？哦，啊、孙志明啊。一个多大了？哦，四十。四十你还闹？自个儿问自个儿。都喜欢小孩跟你们逗啊，相声嘛，这个四门功课，哎，啊，脱鞋就唱，什么乱七八糟，脱鞋就唱，叫什么？说学逗唱，说学逗唱，哎，一个好演员，说句良心话，要经过舞台上多年的磨练才会成功，实践，而且跟观众之间，我觉得啊，咱们是鱼水之情，对，鱼水之情，谁也离不开谁。那我们无论走到哪儿都是跟观众们就是见到亲人一样，那是那这个于谦老师到武汉来了，嗯，水土不服，那有点一直在闹肚子，腹泻，吃鸭脖子吃太多了，就吃水土的事儿，吃完不舒服，一直腹泻，我不知武汉怎么说啊，就是闹肚子，都是腹泻啊，北方叫拉稀。哎，武汉叫什么？啊，西跑肚。哦，你现在西跑肚。这地名儿叫西跑肚。没有，闹肚，闹肚。刚才有一个观众找到后台，啊，我是一个中医，哦，大夫。我听说于谦老师闹肚子了，哦，啊，我给他开一个偏方吧。我特别感动，不是在，是吧？啊，什么偏方？人说了，于老师闹肚子吗？对啊。去买六个玉米。哦，玉米棒。其中的5个剁碎了，拿水煮一下喝，喝完了就好。5个就好了，还剩一个干嘛呀？喝完不好，拿那个堵上。哎，后来啊，哎呀，别接着喝，哪有续集？
散艺人，我们的观众对我们来说太重要了。是，您的每一张票都会拿来养家糊口。所以说，我们很在意观众，一定要让各位都喜欢。当然了，可能同行们之间有些小分歧，互动看法。我们有的同行认为相声必须要教育人，教育。我们也看到电视上好多相声啊，留着一个大背头，穿制服，捯饬的跟北朝鲜政府官员似的，站在舞台上，激昂慷慨，催着领票，票下工作的角度不一样。对，但是我们更愿意说让相声给大家带来更多的欢乐。主要是听一段相声解决组织问题了，我做不到。听完相声都出去玩金马去了，那也是做梦。能让您快乐、高兴、心态好了，不出去惹祸了，这就是郭德纲对构建社会主义和谐社会做的贡献。这很好。山东吕剧，河北。
何建华亲王啊，这太不错了，捧场哈，一大会儿。惠阳宫，惠阳宫，京剧、评剧、山东吕剧和